Hello, 大家好，今天我要跟你们分享一个故事，叫动物的家。动物的家。这是小鸟的家，叽叽叽叽，它爱它的家。这是小猫的家，喵喵，它爱它的家。这是小狗的家，呜呜呜呜呜，它爱它的家。这是小兔的家，蹦蹦跳蹦蹦跳，它爱它的家。这是小老鼠的家，叽叽叽叽叽叽叽，它爱它的家。这是小鸡的家，叽叽叽叽，它爱它的家。这是小蜗牛的家，慢慢爬，慢慢爬，它爱它的家。最后，我们一起来跟小鸟，叽叽，小猫咪，喵喵，小狗 ，woof woof， 小老鼠，叽叽，小兔子，小鸡，叽叽叽叽，还有小蜗牛说再见。